C-Smart 切割機械人，我們需要對一塊天花板的鐵板進行打孔處理，打出共計116個孔洞，並且讓鋼筋順暢穿過。我們推出 C-Smart 切割機械人，可適應多種切割場景。機械人由機械人底盤、機械臂等離子切割機3個部分組合而成，以切割一組20個孔為例。通過圓心定位3點視後，即可規劃一個加工孔。機械人會自動計算切割軌跡，進行切割。機械人還可進行連續切割作業。輸出成品，孔洞直徑符合標準，鑽孔測試順暢有效，切割成果符合地盤需求。最終結果得出，人工打孔一天可以打80個孔，機械人一天可以打120個孔。機械人的效率是人工的1.5倍。